我是大飞，咱们今天继续来修一个电源啊。这个电源上面还写的字已坏，一期负极，突破换下。这是24年1月22号换下的。看一下这个电源的型号，品牌是威震 S350-24，我估计是高仿明伟的那个 S350-24啊。接下来咱们把它拆开来看一下，看是什么问题。大家看啊，外壳拆掉之后啊，这个板子啊太脏了，里面全部是这种黑油泥，这种板子不坏才怪呢。接下来继续往出拆。好的，大概把这个油泥给清理了一下啊，现在看起来舒服多了，总算能拿到手里了。那么这块板子的结构啊，大家看跟这个明伟的 S350-24结构是一模一样的。这边220进交流抗干扰电路，整流滤波。然后这边是两个13009，这是自极震荡电路，这是驱动变压器，然后这是 K7500，这是后级的整流管主变压器，这个是耦合电容，这是后级的滤波电容。好，言归正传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块板子的故障。那么没有说什么故障，我们从保险开始看。大家看啊，这个保险这个位置啊，明显有打火的痕迹，保险应该是不通了。我们来测量一下，大家看啊。保险果然是断了，那么保险断了必然有短路，我们先测整流桥。大家看啊，整流桥这两个点啊，直接测起来是短路的。然后我们测13009，看13009有没有坏。先测这个 0.529、0.549、0.527、0.548。哎，13009没坏。大家看这个位置啊，在这个位置还有打火的一个点，这就奇怪了，难道只烧了一个保险跟整流桥吗？这不可能呀！我们把这两个管子啊拆下来测量一下。好的，这两个13009拆掉了，我们来测量0.47、0.45。没坏啊，13009没坏，这一个0.52、0.50，这个也没坏，两个13009确实是没坏啊。那么整流桥这里测到短路了，把整流桥给拆掉。好的，整流桥拆掉了啊，用的是810，再测一下。打到二级管档，大家看啊，0.005，这个确实坏了啊。再测板子这个位置，已经不短路了，不短路了。那么我们看啊，这里打火的这个位置刚好是什么呢？是整流桥输出的正负。哎，那么我们看啊，我们之前修的这几块板子啊，打火的地方都是整流桥输出滤波之后的正负极打火。那为什么不同型号的板子同一个故障点呢？是不是跟它的使用环境有很大的关系呢？这点有待跟网友沟通啊。接下来咱们用洗板水把这里给洗一洗。OK， 这里洗干净了啊，通波没有断。接下来把这里这个保险给拆掉。OK， 保险拆掉了。看一下这个保险是多大的，8安的保险啊。好的，那么接下来我们把它的自极震荡电路查一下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就直接给它换件。先从这边开始测，这是一个 1.5 欧的，打到电阻档。1.5欧实测1.7没问题，测它对标的这一个电阻，在这里实测1.7没问题，然后测2.6K 这个电阻，2.638没问题，这边
2.6465这个样子，没问题。然后测下2个启动电阻，再充电啊。来看一下这个，没问题啊，2个启动电阻也没问题。然后测一下正反馈的二极管，还有保护的二极管。光学表我们打到二极管档。先测这个0.60没问题，然后测这边0.59没问题，0.54没问题，0.53没问题，0.59没问题，这个0.60没问题啊。好的，刺激震荡电路没问题，查一下刺激的整流管看有没有问题。0.2没问题啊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直接给它装上保险，然后把前几2个管子给它装上，换一颗整流桥。OK， 装上新的保险，重新给它换一个整流桥。前期的2个13009给它装上。好的，咱们刚才检查出的还有咱们拆下来的元器件已经换完了，接下来直接给它通电，给它输入端加上220伏夹子，光学表我们打到电压档位，直接把表笔给加上去，我们通电的一瞬间就能看见它的电压正不正常。好的，通电看它炸不炸通。指示灯亮了啊，输出24伏，漂亮，没问题啊，电压很稳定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给它带负载来测试啊。好的，电子负载现在加上了，然后强行表加上了，电压表也加上了。接下来我们通电，看它能不能带得起负载。通，大家看啊，我们现在带的12安的负载，输出电压24伏，没问题啊。为什么带12安呢？因为之前给大家说过，我的电子负载仪最大是308瓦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带一个12安的话，大家可以用24乘个12，就是280多瓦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它最大的话可以带14点几安。行了，那么这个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啊。大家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点赞、留言、转发。最后再来说一下这块表啊，十分好用，想入手的赶紧入手啊！现在我给大家申请那个70元的优惠券啊，还有用，过2天就没用了。好，视频就到这里。